呢個就係阿 A 嚇嘔心瀝血去就住《傾城之戀》呢個題目咧，去發表嘅一個音樂感想。香港愛情系列嘅第一首歌《傾城之戀》，咁我哋就交個喂掹走個我哋嘅細畫面，就將呢個時間交俾阿 A。好。左左右右踏进舞池内，你别再颤抖，回旋后摆我也得接受，起舞于恋爱的乱流，停留低手推进跟探步，踏错一小步全部都推倒，别问我为何不见足退路，为了岁月的静好，正好用不得半点哀号，愿舞曲总就在残缺的城堡，若果要靠牺牲方有出路，城市就让它倾倒，一厢情愿于乱世掠过，人间里谁能跟上这种探过，就算捉得再紧，现世像是安稳，但分这算幸与不幸，成就了传奇的凡人，但你什么缺陷？就是这样。好，味道出晒嚟啊，咁样。